Hello， 大家好，我是启聪。今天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个新闻，大家来看一下这新闻。这个新闻呢，就是呢，我又要重复我那句老话了哈，就是呢，当今国盟的议员啊，OK， 从来不干正经事，干的事情没有一件正经了哈。OK， 又有这个国盟的议员啊，在这个议会里面表演表演弱智OK， so 这个是回教党的议员他这一次呢，他出来挺那个伊斯兰国际大学的那个女讲师就是讲那个马来人的祖先教罗马人造船的那个OK，so 其实全世界人都知道这个女讲师是一个大笑话她不只是马来西亚笑话她已经扬名国际了，她已经是全世界的大笑话了OK， 然后呢，今天呢，这个回教党有一个议员敢出来的挺这一个女讲师，挺到很够力的那种他不只是挺他还骂这个乌统跟火箭你听好他不只是骂火箭炮，他那乌统他也骂他就骂这个乌统跟火箭，你们没有捍卫这一个历史的事实历史的事实就是的这个全世界所有东西都是我们马来人祖先教的罗马人造船的确是我们马来人祖先教的OK 然后呢我跟你讲，与此同时呢，在同一天还有另外一个乌统的议员呢，也有出来讲一句公道话，大家请看这是来自乌统的议员他就说呢，这个伊斯兰国际大学这一位女讲师呢她的这些出格言论呢，已经沦为了国际的笑柄不只是马来西亚的笑柄是国际的笑柄OK， so 我们一路来我们都很讨厌这个乌统，我们对这个乌统的认知都觉得这个乌统就是最烂的啦，跟回教党没有两样但是我们就事论事这一件事情乌统议员出来指着这一个女讲师的鼻子骂你已经沦为了国际笑柄OK 至少这一个议员他今天讲这一句话，我可以很大声的跟大家讲，这是一句人话OK， so 你没有办法想象今时今日的乌统会出来讲这句人话给我们听OK 换作是在509以前几年前你根本没有办法想象会有乌统议员出来讲这一句人话OK， so 也就是因为这样乌统议员也出来骂这一个女讲师的，所以这个回教党议员才出来捍卫这个女讲师。总之关系到马来人，关系到这个回教的东西，我先讲对先，我不管这个事情是怎样，我先讲我们永远是对的OK 所以呢，你这个火箭你这个乌统你们都是出卖种族、出卖宗教的OK 哔哩吧啦一大堆的OK 好 so 在这一起事件上你可以看到这个女讲师呢她本身的素质是怎样，我看不需要讨论了OK， 我们现在看另外一个新打开的战场这个回教党的议员展现了什么样的素质给我们看然后呢，这个乌统跟火箭的议员又展现了什么样的素质给我们看，我们的眼睛看到一清二楚了OK， 如果还有一些国盟走狗还每天在那边说国盟是很开明、中庸、多元我们不可以抗拒回教党回教党是要讨好华人帮华人讲话OK 讲这些话的人，我期待他出来解释一下，现在这个回教党议员说我们要挺这个女讲师OK， 还骂这个乌统跟这个火箭的议员没有捍卫这个史实OK 我老实讲了OK 讲到这个乌统议员现在这乌统了除了阿克马了其他的乌统的议员我问你们现在这个团结政府已经执政差不多3年了除了阿克马，你有听到其他乌统议员有出来讲一些很保守、很极端的话吗？我是没有听过啦有听过的话你跟我讲啦阿克马讲的那个我知道 OK， 阿克马以外的有吗OK 好 so 我讲回这个女讲师也好，回教党议员也好，所有挺这个女讲师的人都好OK 其实这一件事件上我看到了马来社会呢是按兵不动甚至呢有些呢跟华人一起嘲笑这一个女讲师，我看到的情况是这样了，因为真的是太下水、太丢脸了老实讲了OK， 讲的东西已经是反制到宇宙外太空去了OK， 好 ，so 我在这里给大家一个比喻了
啊，作为这个最后的压轴了啊。老实说了，现在啦，我看到啊，这个女讲师她讲，我们的马来人的祖先是很厉害的哈，我们呢有这个远洋航行的技术啊可以驾船驾到很远去啊，连罗马人都要来跟我们学习怎样造船啊哈。OK so 当我听到这些东西的时候啊，我可以想象一个画面就是呢一个败家子已经败光了自己的家产了OK 然后呢在路边沦为一个乞丐然后呢再跟你吹你知道吗？我的祖先有多么的风光我的祖先曾经富可敌国，富甲一方OK 可以买起整座城市的那种几爽几爽，几厉害几厉害OK 这时候你只需要问他一个问题这样你现在呢？怎么你现在是这样罢了OK 你看他这样回答。所以如我之前所说的，历史不能决定现在你把你过去的历史吹到多么辉煌都好，就算把一些虚假的元素也放进去都好，我就算把你讲的东西全部当作是真的都好这样请问为什么你今天会变成这样呢当年秦始皇统一整个中国，成为中国第一个皇帝秦始皇姓什么的吗？他不是姓秦他是姓嬴今天你有看到多少个姓嬴的人？我问你OK 就是这样历史不能决定现在你现在你整个乞丐的样子，你跟我讲以前你的家有多么的风光，多么的富可敌国，富甲一方你现在只是要引我们来笑你，为什么你现在变成这样？你可以回答一下吗？你现在为什么会变成这样so 你的祖先的辉煌就算你讲那些假的东西，我们当作是真的都好了，跟你现在请问有什么关系？而你还欠我们一个解释，为什么你今天变成这个样子OK 好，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此为止，谢谢大家，拜拜。